主席，各位同仁，列席的政府官员，请冯代表。请冯代表。冯代表，我讲到呢，你听我。我听不太懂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真伤感情呢。你安在台湾待遐久吼，台湾会听无吼？这里要有一关高级外省人的口味。鲍委员，我从小跟着父亲在海外，我父亲是外交官，所以没有机会再学这个台语，我很抱歉。但是这边练这个吼，那有心要练，归档的练会好呢。那像我去美国读册，要去美国以前，拢嘛英语也袂晓讲，也袂晓听吼。但是为着你的生存，你嘛爱跟人英语呢，吼、哦、啊！才会当归档来摕这个博士学位，所以是你不用心，唔是讲台湾话遐尼歹歹恶。我说话你听得懂吗？到目前，你说这个日本哈、哦，现在众议院跟参议院不属于一个政党。这是扭曲国会的、哦、你用这种名词、哦、这是日本自己用的名词、啊、没关系。现在我要问、哦、这个扭曲国会就是说如果众议院跟参议院立场不一样的话，对这个法案怎么解决？如果参议院没有半数通过，众院半数通过送参院，参院半数没有通过或者是反对，要送回众院要有三分之二的多数才成为法案。那如果预算案呢？同样的预算案也是一样，现在正在审预算。不是这样，预算案、哦、这个法案是60天，如果这个参议院没有表述反对的话，众议院以2/3之多数可以决定通过了，60天。如果预算案跟那个条约案，这个参议院在30天没有表述的话，那就自动生效。因为我是在教政治学，比较政治，这样对不对？鲍委员，这个细节啊，我不是那么了解。这不是细节，这是宪法里面的规定。怎么细节？你设一个驻外的代表，你含这款也不晓得哈、哦，太不用心了，跟学习台湾话一样哈、哦，不用心了。哦、现在说钓鱼台来讲这个钓鱼台的主权哈、哦，钓鱼台我们是钓鱼台属于台湾的哈、哦，大家讲了好几次。也说了好多法律上的根据了。这个中共，中华人民共和国说钓鱼台是属于他的，是什么法律根据？中国啦。中国的法律，鲍委员，我不是很清楚。中华民国的法律，钓鱼台是中华民国。是，那中国现在，刚才陈恩文就问你哈、哦，这个。美国说要调解中国跟日本对于钓鱼台的诉请、哦、所以在美国的观点当然是中国是 claim 钓鱼台是他的、哦、中国是根据什么？ 你不能说不晓得啊。我这个我不晓得的情况，我是不是可以查明一下再跟委员报告？这个很大的事情，这个中国派这个船到钓鱼台去弄了好多的事情，你现在也不晓得。中国是根据 on what basis 中国去 claim 钓鱼台是他的。鲍委员，中国 claim 很多事情，我们现在就钓鱼台的问题，我们 claim 钓鱼台是我们的领土。是的，我现在你答哎。我当过教授，我看了考卷看20年了。这个学生如果是我问他，不是答我问的问题，我就会给他 C 还是 FD 呢，就不及格。
我现在问你说，这个中共这个有什么法律根据去 claim 钓鱼台？你这个乱讲，你就这没有答我的问题了。你要我不知道这个答案，报告委员。你不知道答案？我不知道这个答案。你这是替日本台湾驻日本的这个大使哈、哦，你唔知道中国是根据什么来 claim 这个钓鱼台是他的领土？那中国在钓鱼台这个乱窜啊，根本就不根据国际公法。这个处长，你来答。你，这个中国是根据什么来 claim？ 包括蔡委员，中国大陆方面，我的了解是，他们可能是依据就是说所谓的一个中国的这个方式啊，做了这样的主张。他们传统的这些所谓的领土啊，延伸出去的海域啊，他做了伸张。好，你答对了哈，因为中国认为钓鱼台是台湾的。蔡委员，我这样讲不代表我赞同他的主张。对对，不赞同。我们是 claim 钓鱼台是台湾的领土，中国在一个中国的原则下。claim 台湾是他的领土，既然台湾是他的领土，当然包括 including 钓鱼台，是不是？这个法律上的中国的根基就是这样、哦、所以钓鱼台的事情、哦、其实我们是主角，中国才是配角。现在颠倒了，变成中国是主角，我们连配角也当不上呢。啊、所以你这样讲呢，一当骗三百几亿，你让恁做外交哦，这物价在国际上偌歹看呢？比如讲钓鱼台，咱拢唔是讲配角哦，任何角色都拢无。去交日本冲突也无，在国际上人要调解也无台湾，啊，煞变讲中国。所以你这样讲什么外，唔是外交小兵哦，根本规阵人拢在困呢。是不是安尼？这偌丢人嘞！哈。蔡元，我们还是在努力工作。不，我们真的是在努力工作。我们并没有。孤狼来，你今嘛大家没个努力哈、哦，这么已经足闹开的。伫国际，我有咧订美国的报纸，好啦 Tribune 哈、哦，有咧看哈、哦。人拢无人钓鱼台，拢无人提起台湾啦。哈、哦、，OK， 啊，今嘛个一个问题哈、哦，这无得啊，处长。你也当答，啊，这个代表我来当答。这个美国有宣示讲要帮忙日本守护钓鱼台啦，吼、哦，加诸中国来拍钓鱼台。所以即卖来讲钓鱼台发生战争，吼、哦，美国会介入啦。但是变讲吼，这个中国甲美国伫钓鱼台都拍起来，这是假设啦。但是有可能呢，无美国未去无中生有，都在做军事演习。有一天 ，someday sometime， 假使美国交中国伫钓鱼台拍起来，台湾要采取什么态度？中立为中国，还是为美国？你给他答。报告委员。假设性的问题啊，我很难去猜测。不过，刚才提到的这个美国跟这个日本有关安保条约的这个解释啊，事实上我们也注意到美国对于钓鱼台的主权啊不采取立场，然后也希望相关的各方啊能够用和平的方式来处理。这样、啊，这不是假设性，我是国会议员哈、哦，我感觉这 is possible， 唔单有咧美国看日本咧军事演习嘛啊，是讲这万一啊发生，咱要安怎？我做一个国会议员 ，I have right to know， 有无？看咱外交部要安怎哦？所以，伫即马你甲我讲，无你变讲大概了吼、哦，咱要采取中立，讲徛观山看咩烧炭，即、這个美国甲日本因都去，美国甲中国因都台。啊，是要去为中国，啊，是为美国，这是一个真大的问题呢。
这对咱台湾的生存上面是真大问题，你搁较具体一点，加答这个问题。希望能够得到这个委员的谅解啊，这个假设性的问题实在是很难做的啊。不过这样的一个问题，我们也会关注。那我刚才也讲到了，就是说美国的立场还是希望相关的各方啊，能够用和平的方式来加以处理。好，我即马好啦，你即马讲无爱答这个问题吼，我来分析啦。假使你若讲采取中立，拢无要插，即美国甲日本会甲恁讲吼，讲你即马后日啊台湾啊发生代志哦，你要叫阮美国甲日本去甲你搭下手无？今仔阮伫钓鱼台咧烧台，你台湾住咧休客咧休息啊吼。你后日啊台湾海峡若发生代志，你要叫阮美国使防空母舰来保护，这一项。第二就是讲，假使你去为中国啦，无去为日本，日本就讲足了然的啦。就这个开罗宣言以后，六七十年，阮美国拢咧顾恁日本的安全。你即马今仔日，阮交中国烧台吼，你去为中国，不来为阮美国，这美国有影感觉讲，尼我要安怎对阮的人民安怎交代？所以哦，讲要采取中立也袂使，去为中国也袂使。才是咱台湾只有干那一条路去行，去倒下手日本，甲这个美国啦。这个若无吼，台湾的生存吼就发生危机啦。所以你一家你讲无要谈吼，其实我若伫你的 position， 你的地位，我会感觉足名正言顺吼，我已经徛伫美国那边。并且你搁啊想看嘛嘞哈，这可是要两分钟。你搁想看嘛嘞哈，这个以咱台湾的生活方式甲价值观啦，咱是要去认同甲支持中国这个价值观，还是西方国家的这个价值观啦？咱得爱认定西方这款的这民主自由哈，搁有人权这款价值观。你去认同这个中国吼，这是台湾哦，180度整个生活方式大改变呢。这个我跟你讲一个吼，这个刘小波向来乖呢。刘小波是一个08宪草宪法，我甲看08宪法的内容吼，交咱英国党外吼林义雄、柯世界。因为所写的宪法内容大同小异，但是恁国民党伫戒严令的时代吼，搁上届遐尼歹吼，都无甲柯世界甲林义雄来关呢，所以伊甲刘小波来关，并且搁诺贝尔奖金和平奖搁予伊，中国依然遐尼歹，所以从即款的国家。是比咱这个蒋介石统治台湾，介人统治来，更加凶呢。对这个自由甲人权，也更加无迄落吼。佮即马中国拢无选举啦。即马这个总统吼，嘛是因九个政治局的人去任命的吼。所以从这款无民主、无自由、无人权的这个国家，咱台湾要交对一边认同，很明显。所以恁在咧求求论论哦，恁唔敢答我这个问题 ，very disappointed。哦，所以这吼，你才是唔通点啦，看恁骂咧轻松吼，那话要惊死都唔敢讲吼，足明确表示咱的立场，咱要交西方的国家徛做伙，这才会当反映咱台湾社会一款核心价值啦，交中共吼去认同。就是变讲台湾的价值观180度相变 upside down，所以你今仔日吼，才是阿可怜恁家啦，恁一个大头家吼骂的吼，迄款态度恁大家拢感觉会出来。苏德林，你大家吼，但唔敢讲。那像我伫你的
立场吼，我得像他拄仔讲的，我拢规个拢崩了了，一定爱交西方的国家徛做位，唔是交共产国家徛做位。那有冲突，咱一定爱去支持这个支持日本甲美国。那无吼，台湾孤零零吼，会叫中国西，多谢。